一人食牛肉丸粉丝汤，加点辣椒油、花椒油，这小味真的绝了。缸子里来点油蒜末炒一下，再放几颗牛肉丸加水煮，调味就放盐和生抽，煮开个3-4分钟，牛肉丸熟了就放入这个豆腐皮和泡好的粉丝。感觉汤有点多但舀一些出来。宇辉同贤推荐的这个辣椒油吃了一瓶又一瓶，来点辣椒油，再来点醋，花椒油是必放的，最后再来点个油麦菜，就这么简单的家常调料就非常好吃。最后来点香菜，这一人食我可太满意了。10分钟快速出餐，最后还加了点自己做的剁椒，直接端上桌开造。